Hello， 大家好，我是大脸猫猫姐，欢迎大家来到我的油管频道。我们今天看一下为大家带来了什么样新的知识。 Facebook 视频广告入门指南上一。 Facebook 视频广告是目前可以使用的最直观有效的广告方式，它不仅是展示品牌个性和与观众情感联系的绝佳方式，而且还能引起 Facebook 用户的注意。通常观看者在视频的平均花费的时间比静态图像长五倍，这些观众更容易成为有效客户，比其他任何形式的促销更能扩大影响范围，提高参与度并提升转化率。在 Facebook 打视频广告的三个理由，通过 Facebook 和 Instagram 广告更容易为品牌吸引受众群体，可以根据任意数量的不同数据点构建目标受众，从而缩小来找到对内容感兴趣的群体。当然， Facebook 推出的视频创作工具包包括我们的竞争对手制作的视频广告，不仅能吸引潜在客户，还可以建立情感联系，做得好还会提高观众参与度并推动更有价值的转换。以下是 Facebook 广告制定视频广告策略的三大原因。一， Facebook 用户喜欢视频。 Facebook 每月有 23.8 亿活跃用户，这已经超过世界人口的四分之一。有数据显示， Facebook 用户每天观看近31小时的视频，包括每月超过16分钟的视频广告。Algora Pulse 发现， Facebook 原生视频的互动率比 YouTube 上的类似内容高出 86%。 Facebook 视频广告不仅可以帮助我们在他们喜欢的频道上与我们的受众群体建立联系，还可以使用他们喜欢使用的媒体类型来建立连接，在合适的时间把内容提供给适当人群。二， Facebook 视频广告促进参与。与其他任何类型的广告相比，视频广告更能吸引受众群体的注意力。 HubSpot 的一项研究发现， 54% 的人希望从他们支持的品牌或企业中看到更多视频内容，观看产品视频后，这些人购买的可能性也提高了 85%。 除此之外，大多数人通常只会阅读我们网站上 20% 到 28% 的字词，并且有四倍的消费者宁愿观看有关我们产品的视频而不是阅读相关信息。以红牛为例，虽然能量饮料公司可能因其红牛给我们翅膀活动而闻名，但他们也是极限运动的巨大赞助商，如赛车和跳伞。 Flugpeg 活动上，这是一个航空展，参与创造并与自己的飞行器竞争。为了促进这项活动的参与，红牛制作了一些不少吸引眼球的视频内容，例如 Hanging On， 我们早期分享的 Facebook 视频显示了悬挂式滑翔机打破了直立的记录。另一个跟随费利克斯·鲍姆加特纳，他在2012年从太空跳下了，而另一个视频从一个看起来像人群成员的角度来展示悬崖跳水。红牛将这些内容重新用于他们的年度 Flugpeg 活动及其产品的广告，引人入胜的高强度内容迫使人们喜欢或分享他们的视频，这就增加了红牛的整体影响力。 3. Facebook 视频广告带来更多转化群体。在分享网络视频内容时，它会形成口碑营销，在这些情况下，视频比文本和静态图像高出的 1200% 的自然流量。2017年自然流量增加了 135%， 自然到达率的显著增加是视频成为广告系列一部分的另一个原因。展示我们的产品被真人使用或突出品牌个性的不同方面，有助于我们与客户建立情感联系。自然到达率和口碑也是在社交媒体上宣传我们的品牌最真实有效的两种方式。据 HubSpot 称，视频广告获得的点击次数比图片多 20%，人们被吸引去参与视频，因为它让他们有所感受。如果没有通过视频与客户建立这种情感联系，就不可能有机地推动这种影响。 Facebook 视频广告如何选择合适的受众群体，要在 Facebook 上对视频广告产生影响，需要在合适的时间使用正确的广告定位合适的人，这样做可确保我们的视频广告向对我们的内容感兴趣的人展示，确切知道观看视频的人时，可以更容易向他们提供相关且有用的信息，我们的信息才会跟观众产生共鸣，从而提升参与度，建立自定义受众。通过自定义受众群体，我们可以找到合适的人，通过广告为他们制作内容，
不是向所有人展示我们的视频广告，而是希望吸引他们的注意力，而是设置一组精选的人，创建此受众群体，可以通过上传数据集或通过 API 手动完成。这会根据特定条件，例如过去的参与度或通过渠道移动自动更新目标受众群体。此功能可以根据个人信息定制受众群体，我们可以定位地理位置。Facebook 广告管理系统中的地理位置定位选项，这对于仅在特定地点如纽约大都市区提供产品的小型企业来说非常有用。我们可以根据人口统计信息进行定位，例如性别、年龄范围、关系状态和教育。 Facebook 广告管理系统中有多种不同的人口统计定位选项，这有助于我们向符合买家角色的人展示广告。我们还可以根据 Facebook 的喜好和兴趣定位，这些喜欢和兴趣、使用用户个人资料中列出的数据以及用户定期参与的页面合组，通过他们的兴趣定位客户是找到进一步购买之旅的人的好方法。当我们知道潜在客户在 Facebook 上花费的时间时，这是一个很好的定位策略。如果我们的客户倾向于喜欢社区群组或相关爱好，请根据该信息构建我们的受众群体。根据 Facebook 上的购买历史记录、设备使用情况和整体浏览活动等行为创建受众群体也很不错。